欢迎回到 iRover 频道。今天我们将前往一个令人惊叹的目的地——希腊的 m e t e o r a 特欧拉，想象一下，坐落在希腊心脏地带，就在迷人的卡兰巴卡镇上方，您会发现世界上最令人惊叹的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世界遗产之一—— m e t e o r a 特欧拉。这些高耸的沙岩悬崖从色萨里平原戏剧行地把第二期。 而坐落在它们顶端的是什么呢？古老的修道院，它们简直就像漂浮在空中一样。Meteora 这个名字本身就意味着悬浮在空中，非常像《天空之城》中的场景。当你亲眼看到它时，你绝对会明白这是为什么。在今天的影片中，我们将快速介绍 Meteora 在哪里，如何到 Meteora，最佳餐馆时间是什么时候，卡拉巴卡卡兰巴卡有什么好探索的。 我们实际上可以参观多少座修道院？还有哪些重要的提示？这个神奇的米特 r 拉在哪里？梅特欧拉隐藏在色萨利地区，靠近塞萨罗尼基平原的西北边缘。它距离雅典约三百五十公里，距离塞萨罗尼基约二百三十公里，非常适合从这两个城市进行一日游或一次美妙的过夜探险。 每年有超过三百万人参观这个地点，是梅特欧拉成为希腊第二受欢迎的地方，仅次于雅典。米人的卡兰巴卡真是您通往梅特欧拉的门户，附近的卡斯特拉基村则提供一些真正的明信片般如画的山坡景色。我们如何前往 m t e o r a 从雅典出发最轻松的方式是搭乘火车，透过 Hellenic Train 每日的服务，这是一段风景优美的四到五小时旅程，经由 p a l e o f a s a r i s 至大卡兰巴卡车站。如果您是从塞萨洛尼基出发，车程会短一些，大约三小时的火车。往返火车票大约四十到五十欧元。如果您喜欢冒险，可以租车，尽情享受令人难以置信的希腊乡村风光。 特别是如果您计划探索更多希腊内陆地区，我会在我的 iRover Meteora Google 地图上为您标记组彻底点，或者干脆参加众多精彩的旅行团之一，让其他人处理好后勤工作，而您只需坐下来享受这场表演。为期两天的行程包括一万三星级酒店住宿，大约一百四十到一百五十欧元。我认为这是到达美特欧拉的最佳方式。 特别是如果选择有导游的旅行团，什么时候是最佳参观时间？为了获得最佳体验，请选择春季（四月到六月）和秋季（九月到十一月初）。天气宜人，温和晴朗，景色也充满生机。夏季可能会非常炎热和拥挤，而冬季则营造出一种神秘、主静的氛围，特别是当那些石狮般的岩石地貌被白雪覆盖时。 请记住，动机开放时间可能会有限制。一个小内幕消息：星期几很重要。几乎总是有一座修道院在平日关闭，因此国业并安排两天时间，将让您有机会参观所有留作修道院。卡拉巴卡还有什么值得探索的？千万不要错过引人入胜的美特欧拉自然历史博物馆和摸骨博物馆、迷人的老城区，以及一些真正美丽的小教堂，例如。 a r g i o s Visarionas 和圣母安息生教堂，该教堂的历史可以追溯到十世纪。这座历史悠久的教堂建于古希腊神庙的遗迹上，是一个宝库，藏有令人惊叹的壁画、同位的木质圣像屏风以及基督教和古典元素的独特融合。地生素说着舒世纪的信仰和变革的故事。 我们实际上可以参观多少座修道院？梅特欧拉目前有六座对游客开放的修道院：Great Meteoron（ 大梅特欧拉） Bar、v a r l a m 瓦尔拉木 Rusano（ 鲁 l u Saint Nicholas（ 生，尼古拉斯）、Saint Stephen（、Shen、是蒂芬）和 Holy Trinity（ 生。三一）。虽然最初有二十四座修道院，但这六座仍持续运作，并有僧侣或修女管理。 其中两座修道院，圣世蒂芬修道院和绿桑女修道院，现在是修女院，而另外四座则是僧侣的修道院。每一座都提供独特的景色、丰富的历史和难忘的氛围。他们都可以透过道路和步行小径到达，但要准备好爬一些楼梯和走不平坦的路，这是冒险的一部分。开放时间和如常飞。 大多数修道院在早上九点左右开放，并在下午三点到五点之间关闭，但每座修道院都有不同的关闭日，因此提前仔细核对总是很明智的。例如，大美特欧拉修道院在周二关闭，而生石地分修道院通常在周一关闭。而且别忘了，冬季和夏季的开放时间不同。每座修道院每人只需三欧元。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提示。 是首现金，所以不必随身携带一些零钱。重要提示：穿住的提示必须的。这意味着男士穿长裤，女士穿长裙，并者盖肩膀。如果您忘记了，也不用担心，入口处通常会提供裙子和皮件。那么，您以前有参观过美特欧拉吗？您最喜欢那座修道院？或者您最期待看到哪一座修道院？ 您在参观期间有看到任何僧侣或修女吗？我非常乐意在下面的评论中听到您的故事。感谢您和我一起探索 Meteora，一如既往，iRover 的 Meteora Google 地图清单就在这里，也附在描述中供您参考。别忘了点赞、订阅并留下评论来支持这个频道。下一次见。